恁着感谢了我求叫伊的名，一万百姓的中间配合伊的所做，着向伊吟诗，向伊唱歌和乐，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做，就是咱三甲历史来讨论上帝。圣诗189首，每一条替我拍破照欢心，互我伫你内面，你像手插也会开，通出流出花较水，两项功效我拢爱，写做细心拄歹事，请咱起立来吟赞首歌。
因知出现的知，爱用西瓜而乐上帝来感恩而乐。这是咱三个来考验，考验文第13篇，考验文13篇是4篇51篇，咱做伙来考验。上帝啊，照你的慈爱怜悯我，将我的罪一尽洗净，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，我所犯着的，就是得罪你了定。你到你咧讲话时，显明罪义。我是罪恶中生的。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。求你用牛七草洗我。求你洗我。求你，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。求你掠你的面，无看我的罪。上帝啊，求你互我创造清洁的心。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予过失的人。上帝啊，你是救我的上帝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唇，因为你无爱祭物，若爱我就要献。上帝所爱的祭，就是忧伤的心。Oh
我要为着你会听，特别想阮逐项的恩惠感谢你。数算一日以来，你奇妙的带领甲稳定，互阮通过得平安甲喜乐。你阁照阮逐人无相款的需要，想出阮智慧才能，阁时时固守保庇扶持。阮通快乐安住伫清水的草坡，安静的水边。阮一生直到要阮对主，永远踮伫摇摆的厝。伫即圣的主日，我要做伙开声吟诗学落你，互天地三个欢喜。伫即感恩的日子来纪念上帝伫阮心情的疼甲恩待阮。亲爱的主耶稣，回顾过去的年日，望主的名所设立的永福教会，望主特别的祝福。伫着恁牧师的带领，甲一群听水兄弟姊妹，做伙同心拍拼敬拜，同平安徛起伫彰化市52区，诚侪广传福音的平台，因带人为主一顶头，遮伫感恩的日子，搁一摆献上阮的感谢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你是阮的救主，阮的恩望，阮相信新的一年。人若是活伫基督内面，我们诚侪顶头生的人，阮的心智要得到更新，勇敢的心、谦卑的心、忏悔的心，时时敬信基督。愿一切的荣耀拢是要因跟主的圣名所做，拢是要因神得的。亲爱的主耶稣，过去一日久，阮若是伫信仰的道路。行迷路，离开圣经的教示，无约束家己好的喙齿，花名论断无好的见证。愿主赦免阮无知的过失，互阮知圣殿第个教会是要敬拜的至圣所，人人就常常踮伫主的道理，遵行上帝的诫命，无爱照家己的意念、心情来敬拜。人人拢爱欢喜，同心做伙和乐敬拜，愿主祝福更新阮的心情。伫一感恩的日子，人人万事感恩，万事和乐。感恩基督，用一靠主的名求。